វិញនៅខាងកាប់ស្រីបងអូទិញធ្វើការសំណងឲ្យមិញហើយសួរប្តីទៅអីភ្លេចយកលុយបញ្ចូលបងហាលហ្នឹង拜拜干阿里夫，阿里夫，欢迎 Score，Dicker，我是新主播，我赞你，你腋下好亮，你有脱毛，看到我腋下的毛了？你看到我腋下的毛了吗？你都看到我腋下的毛了，哎，你眼睛要不要这样呀？啊，你好好的，我咋腋下的毛都被你看到了？你是火眼金睛吗？我腋下有毛吗？我没毛啦。赞我腋下的毛，那你喜欢腋下的毛吗？我待会要画黑一点。我有脱毛，对呀，我有脱毛啊，哪个女生不脱毛了？很正常呀，没有毛就不正常了，知道吗？身上的荷尔蒙激素就有问题了，很正常哦。难道你没毛啊？你没毛你就不算是男人了。欢迎小明，谢小明。欢迎根哥123，Hello，根哥123。